各位观众您好，欢迎您收看由咪咕视频和移动高清为您带来的2023-24赛季中国女排超级联赛五六名决赛，由山东日照钢铁坐镇主场对阵福建安溪铁观音的比赛。我是本场的解说评述陈博元。双方的上一个回合交手是在福建主场。当时在安溪梧桐体育馆，双方打了5局大战，最终在决胜局福建15-12，大比分3-2，取得了3场2胜赛制当中的第一场胜利。那接下来的两场争夺全部都是在山东主场。我们来关注双方的首发。今天山东队在首发副攻位置上有一个小的变化。沈泽指导今天派出的首发副攻线张静和梁伟凡的搭档，主攻位置上是黄凤和庄宇珊，首发二传是殷小兰，接应位置上是队长郑一星。而山东日照钢铁女排这边，首发二传谢胜玉，主攻位置上由宋丽琪来搭档谢胜妍，首发副攻是杨涵玉以及郭慧珍，郭慧珍在上场比赛替补登场，进攻端还是有比较亮眼的表现啊，第二局替补上场，打满了后三局。那山东的首发接应是孙杰。两支队伍在上一场五六名的决赛当中，除了第四局，剩下的小局小分没有超过，相差超过3分，非常接近。第三局一度打到28-26。那么小分这么接近的情况下，分出胜负主要是在20分之后两支队伍的一传表现。那今天这场比赛是回到了山东的日照香河体育馆来进行。沈泽指导在五六名的决赛当中一大变阵，就是用二传小将殷小兰代替了在小组赛前面几个阶段一直首发的老将二传梁桂倩。今天还是沿用了上场比赛的首发，用黄凤和庄宇珊来搭档主攻。黄凤上场比赛打满了4局，决胜局的时候是用叶嘉静来打首发的主攻庄宇珊对角的。双方在这个场馆的第一个一传啊，接的都不太好。郭慧珍上场比赛在王文涵的进攻受阻的情况下替补登场，进攻端有比较好的成功率表现。这想直接组织第二下进攻，电条给二号位，直线打中。上一场比赛福建在中间位置副攻拼高度的这个点上不占优势的情况下，殷小兰的调度去打开几个边攻，再加上立体进攻，
张雨山一个人独得31分，还是撑起了福建队的进攻的。今天的一彩是钟世礼，孙杰是上场比赛山东队的最高得分人，27分。其实双方上一场比赛交手第四局，福建是3-25这样一个大比分的分差落败，就是开局一传不好，以至于后来一传包括进攻的姿势越来越多。双方在这场比赛的开局一传都有失误的情况，看一下调整状态的进程。带了一下手腕，这几场比赛庄宇珊的进攻给观众留下最大的印象就是手上的技术啊比较细腻。转移给后二，没有形成进攻，双人篮网拦这个四号位，还是一个调整攻。倒位球给快，这球打到界外了。这两支队伍在国内的竞争当中防守相对还是做得比较好的啊，这个球要挑战。包括山东跟福建在小组赛对阵当中也打过一场五局大战，所以硬实力上来讲是接近的。没有打手，还是一传不到位的情况下的打调整攻，再拦回，防起了杨涵玉的一个快球，转移给二号位孙杰，直线打中。上一场比赛沈泽指导用殷小兰来打首发，还是让我们看到了福建队的一些变化的。防到了网口上，山东在一传到位的情况下还是坚决会去给快的。而张静在福建阵中主要跑一些战术球，
包括上场比赛他也贡献了两个被错。黄凤在上场比赛的登场，相较于叶嘉静来说，在开场打下了一些调整球。前三局场鞠军拿到四分，但是随着体能的下降，到了第四局他的一些调整球被拦，后来被叶嘉静给替换了。一对一防起了这个小斜线，再给孙杰，有跟掉，这球还有，看看小球，小球上好，也组织一个短平。李小兰也清楚地认知到，在副攻这个位置上是要形成牵扯威胁才能给边攻分担压力的。蓝回，宋丽琪打跳攻，轻搓，一个跑动的后二进攻。庄宇珊上场比赛后二后三，包括前排四号位都有不少的球量。福建这场比赛肯定是要磨防守的，那就看反击质量，要挑战一下这个球的落点。包括今天开局福建也是集中精力防起了一些副攻的两条回手线。压线球，在走出了开局一传失误的小插曲之后啊，双方又回到了上场比赛这样焦灼的战况。字幕小分更改的比较慢，郑欣的被溜被拦回，点条给谢胜言，这条直线有防守。这个从身后来的调整球比较难打，但是弧度手上的弧度切得不够。网口上，殷小兰相较于梁桂倩来说，身高1.83米，会比梁桂倩要有10公分的优势。
条中线，两个篮网守没平齐。本赛季伊小兰上场的次数并不多，但是会有一些惊艳的时刻。对于一个二传来说，最好的发挥就是稳定的发挥。今天四号位这个位置上打了不少直线啊，谢盛言。最起码这两场五六名的决赛，安岛是有意在历练小将的。前局球，顺手线。张晋会比梁伟凡年轻5岁。张晋上场比赛拿到了6分，也是一个远网快球。山东的反击球能给主攻拉开，也能用两点的副攻，不管是杨涵玉还是郭慧珍都有快球，所以在对方利用了防反拉开4分分差之后，看一下福建这个暂停回来庄宇山的进攻下网。用郑一星和黄凤来接一传，解放庄宇山的进攻，但一传保障不到位，山东自失送了一分。抓掉，福建还是找核心人。
球给的比较矮，吊球弧度比较高，对后攻立的并不好。再转移给孙杰，孙杰上场比赛打了非常多一条小斜线，哦呦，这一球给的太近网了，好在借了一下对方拦网手，这个后三平打。山东换下了郭慧珍，换上王文涵，这两个队员在上场比赛互有轮换，15-17，福建落后两分。两个人让了，找到了张静，专人拦网去盯黄凤。黄凤的进攻在上场比赛到后半段被拦了很多。再跑一个背错，福建的一传做的没有上场比赛好，孙杰还是炸掉一号位这个区域，推一个后场，反击一条小斜线打中。这个短球轻掉身后，还是给了山东机会，拐直线出界大了。后排梁桂倩来发球，也是小组赛当中主力的二传。福建终于抓了一分拦网，山东还是在副攻位置上有很强力的输出。
杨贵倩在后排，福建打三点。郑一星跑一个背溜，这样的一套换人比上场比赛来得更早了。高球，蓝辉，还是给谢盛妍。小姑娘的下球思路，第二个球可以有更多调整。现在山东还保有两分领先优势，暂停次数已经用完了。其实山东只要把一传质量保障好，进攻是不愁。上场比赛也是主要追发谢盛妍，冲年轻队员的一传环节，那破了对方的一传之后，孙杰也是有心态上的影响，匕首线出界，换了一个主攻，换上车文涵。车文涵上场比赛第四局，也就是山东大比分领先的情况下有替补登场过，但是当时他也是被对手追发，然后自己的进攻受到了影响，好在把一传顶到位了。杨涵宇带手腕下球，关键分的时候山东队自失送了两分啊。还是追发新上场的队员，车文涵这个后驱接丢了。其实上场比赛车文涵登场也是带着队伍大比分领先的优势登场的，但今天是带着任务，现在孙杰加入了一传阵型来保车文涵。大斜线命中，山东手握一个局点。调整功，山东的机会，这球给的比较近网，跑一个背飞，来自郑一星。关键分上梁贵倩是非常信任郑一星的。那现在双方24平，山东主要是局末两个一传没接好，再加上进攻送了一分自失。哎呦，没有人接应啊，还是在领先被逆转的情况下心态有变动了，技术动作也变形了，脚下紧了。现在福建反超拿到第一局的局点，
短平。庄宇轩的调整功被撑起，拦回了王文涵，再给顶了一分防守，硬撑啊，转移给后二，这球给短了，探头球，福建队依靠自己的后排防守替自己挽回了这一分，硬生生撑起了两个快球，很不容易。庄宇山在前排进攻的压力也很大。这球之前，山东队的教练已经重点在指导队员在盯八号了。宋立奇的调整，下手抢了一板速度。二次，啊，这个贝飞给球不舒服，捅了界外。队把最后一个暂停用在了26-27上。再跑一个背错，这个暂停还是有效果的，一攻战术球打下去，山东在20分之后，很可惜的是一传没接好，但是通过王文涵以及车文涵的登场，现在回到了27平的起跑线。王文涵上场比赛是因为状态不好被换下呀，今天登场来证明自己进攻方面的实力啊。当然复工给球也是需要全队一传的保障。拦住了孙杰的小斜线。孙杰上场比赛打了很多个三米线的落点，所以今天这场比赛中间这个拦网手有了重点的建路拦防。这拦网更靠里了。利用一点的掩护拉开。短平被撑起，车文涵炸手，30-28。陈文涵换上场之后，虽然第一个一传接的不好，但是后来山东调整了一传阵型，第一局有惊无险。虽然说
在23-20领先的情况下被对手扳平，但是决胜分上，特别是这个超出25分之后的每一分，山东还是依靠复工这一点上的输出，包括他的掩护，抓起了关键分。这样的话，山东在自己的主场大比分1-0暂时领先。稍事休息，稍后来看双方第二局的比赛。在3-2制的比赛当中，福建呢上场比赛自己的主场苦战5局3-2取胜，那么后两场比赛是在山东的主场来进行，山东势必是想要在自己的家门口把这场比赛给夺回来的。第一局比赛打到了30-28，山东在中段一度拥有3分的领先优势，但是局末一传没有做好，所以后来也替上了王文涵以及车文涵，一个是加强中间这点复工，另外一个是调整一下一传的手感。车文涵和王文涵继续留在了场上，相当于是延续了上一局局末的阵容，但车文涵的一传这个问题还是要去重视。而福建队第二局也是沿用了梁桂倩来打主力二传，叶嘉静和庄宇山来打对角。
这个单手调整球，一传给的比较上网。一点牵扯了对方副攻的陪跳。庄宇珊去造了一个打手。上一局比赛福建开局落后，主要是开场一传的到位率不高，但是很多关键分调整球还是会去找到庄宇珊，包括最后能够在25分之上焦灼到30分，福建也是拼防守，这几分扛得非常漂亮。给进网了，捅了过去，好背飞。孙杰也把战术加上去了，倒三角，两位前毕竟和队友也配了很多年，陈文涵今天上场的成功率比上一场状态要好一些。上一局局末的时候，特别是小球到位的情况下，谢山宇给了非常多副攻，当然杨涵玉跟王文涵也是给力。继续去找前区的副攻，哇，切了一条小斜线。这球要挑战打手吗？
追发陈文涵，暂停回来之后被这个自失拉开分差到了三分。陈文涵刚登场的那段时间一传手感也是不好的，后来是孙杰加入了一传阵型才保了整个山东队的一传。这个反击庄宇山确实是敢打呀，刚才那个是挑战，然而现在6-10落后四分的时候才迎来了山东的第一个暂停。这个清调出界了，双方第二局的姿势都增加了。这防守就差一点点，这个复工上来上球直接送了一个碰杆的失误。复工不光是要拦网跟进攻上得分，还有整个小球和球队的串联。拐了一下，顺着篮网手下落。宋立奇也随着山东队打了非常多个赛季了。扛起了一条长线，非常有一点劲网，对于后三来说很难打。庄宇山给我们留下最大的印象就是胆大心细。孙杰再切小斜线，上场比赛他打了很多个这样的落点。
有一个滞空，撑了一下。直接自扣，车文涵打中。女排联赛也接近收官了，今天同时进行的还有上海跟天津的冠亚军决胜，冠亚军决赛的第二场比赛，以及北京跟江苏的第二场，在年前女排联赛将会全部收尾。杨涵玉打了一条顺手线。反击打快，有撑起。第二场双方的对决，对于山东的复工，福建有了重点拦防。也是一过渡，抓掉。啊，这球打干了。山东把分差给追平了。那你回来找二号位发球位置。山东在比赛中段把这个三分的分差缩小扳平，并且反超，这两分球是做了文章啊。小球不好，好在第二下按在了对面。在郑一星参与一传的这个轮次，是重点往二号位这个区域发，破了他这点进攻。
这两分球福建的一传不好，所以进攻上都是哑火的。哎，这个球太着急了，福建喘过来一口气儿。空网球，张静打成了一个探头。看看福建的换人发球，登场的是陈宇轩。陈宇轩上场比赛也有过替补发球的经历，身高1.75米，今年17岁，报的位置是二传。上场比赛他决胜局登场来换人发球。小斜线打中。虽然福建这个一传没做好，但是自己有防守之后给庄宇珊打成一个反击。拉开打中线。山东有了一个追分小高潮之后，现在保持着3分的领先，来到20分开外。庄宇轩反击打直线，王文涵的小球还可以再练一练。回手线打中。换上郭慧珍来发球，22-20。触网了。今天的二才是王静，山东要挑战。复工的拦网手触网了，
换上刘子阳替补登场发球。刘子阳上场比赛三四五局都有登场，报名表上也是一名左手接应，今年19岁。这分球等了比较久，看一下山东23-21领先两分的情况下，杜青青的发球，给郑一星打了一个定点的二号位。孙杰刚刚上一轮发球已经是站飘了，可能他身上身体状态还是有影响。山东拿到了第二局局点，这个传球进网了，看看宋丽琪一条腰线撑起来，啊，张静的复工拦网下落之后，影响了梁桂倩跑动来接应，这样一个自失，25-22，山东拿下了第二局。山东在第二局开局落后的情况下，啊，依靠着反击反超比分，并且在局末稳住了这个优势，现在自己的主场大比分2-0。
各位观众，欢迎回来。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由咪咕视频和移动高清为您带来的2023-24赛季中国女排超级联赛五六名决赛第二场，山东日照钢铁主场2-0领先于福建安溪铁观音女排。这球捅了一个二次，双方在第一局小分咬得比较紧，一度到28-0，最终第一局山东30-28取胜。随后在第二局当中也是打出了一些自己的主场自信，中段有一个反击的追分小高潮，现在大比分上2-0暂时领先。其实福建一度也是有追分的，只是郑义兴在一号位接一传的这个轮次被对手前后调度，影响了接应这个点进攻。王文涵的落点中线居多，打了一个大条攻。我也打正着，探头打中，孙杰想要争的这个点是有没有过网击球。今天的一残是钟世礼，这个垫条球不够高。出网了，
三林回来之后，山东还是有自己的节奏。二次直接打，出界了。找姚涵玉，这个篮网手型没有伸过去。上一局福建被扳平，就是在这个轮次。而且上一局的剧本也是福建开局领先之后中段被山东扳平反超的。还是找二号位这个点，张雨山压边线，没包住球。这球好在脚下是跟上了呀，张一山自己也笑了。还是副攻位置上有换人，8-11，落后三分。
孙杰还是非常喜欢戴小斜线这个手腕的。上一局就掉了一个二次，有保护。庄宇晨很多不好的球都很敢下手，打快。这一星跑背溜，因为知道福建防重扣，还是防起了不少好球的。所以杨涵玉在第三局也是转换了思路，打掉结合。当郑兴这点解放能打成跑动的时候，他和梁桂倩的连线确实在过往比赛当中很成熟。现在就是重点追发车文涵，再给车文涵一条中线，这个角度非常极限。换了一个二传，张可凡在两点换三点的情况下，过往有过登场。现在车文涵在前排四号位连续不下球，福建抓反击分差来到了五分。好在这个轮次转移给了接应，一
一个轮次卡很多分，包括换人都不能够调整下球的话，就得通过调整通过暂停。当梁贵倩登场之后，他和郑一星二号位的这个跑动连线更多了，也形成了非常多点一对一。世界最长线落在界内，现在是庄宇轩在前排四号位的轮次，所以基本上都会重点给到他。赵可凡上场之后也掉了一个二次，张可凡今年21岁，身高1米80。抓一分探头。上一分是一个 ace 球，这一分直接发球值得。在张静这个换人发球上换上过陈宇轩，现在登场的是方静怡，22岁的主攻，身高1米82。好在山东是把这一传顶起来了，山东上一局也是中段逆转的一个剧本。拐直线。
一对一。有了郑怡欣这一点啊，被飞被溜的跑动之后，现在副攻重点去盯防二号位，给四号位拉开，晃了一个一对一。上一局的局末也是换上杜青青来换发，这球自由人来保一传。两分的分差，车文涵通过这场比赛需要锻炼出来的就是调整功，困难局面下的下球硬实力。当然这场比赛他的登场主要还是来保进攻的，队友还是过来包了包他的一传面积。组织起来再打，还给郑怡欣，这球跑动的空间不大了。两位现在之前的比赛当中啊，非常信任郑怡欣，局末分基本都给他。这球杨涵宇确实没跟上，22平。这个连线再次打中。一对一，切三米线，这球界外。看一下这个挑战，界内外吧。这场比赛在山东日照香河体育公园体育馆来进行。福建的局点，这球给的不好，这个后三打手出界，25比22。这场比赛到了第三局，福建队从发球端开始调动，同时也迫使安家杰指导在第三局的局末二传位置上换下了谢胜宇，换上张可凡。
也曾经追到过22平，不过关键分上福建还是稳住了这个优势。那么第四局看一下山东的调整。因为福建在上一个自己的主场有一场胜利的优势，所以如果在山东的主场能够拿下这场比赛的话，相当于这五六名的决赛就已经盖棺定论。那么对于山东来说，回到自己的主场肯定是想要放手一搏。上一局比赛福建队在梁圭谦的调动之下，核心点啊，从庄宇上一个人变成了和郑一星两个人相互牵制。王文涵在替补谢盛言上场之后，主要是保进攻。现在庄宇山也手上有了更多打掉结合的变化。短球，后果。
这球追得很凶，尽力了。孙杰已经在第二局之后改成站漂了。捅后区。篮网手没有摒弃，那么第四局还是福建队和上一局的首发阵容没有太多变化，但山东的二传用回了谢胜玉。上一局的局末，替补二传张可凡登场了，两个发球还是不错的。张晋身后球偏多，而且他跟殷小兰还会配一些战术球。拦回了郭慧珍的这个快球。顺着篮网手推了一把，这个探头没有准备。庄宇山很敢发力啊，换了一名接应，换上了佩罗维奇。在前两局的局末，孙杰发球轮都是换上杜青青来的。郭慧珍这点进攻连续被拦了两个了。佩洛维奇相较于孙杰来说，跟二传配的节奏
没有那么快。形成了破坏性拦网。之前佩洛维奇作为两点换三点，会和张可凡一起登场。过渡球，卡了一条直线，打手接外，来自车文涵。但是佩洛维奇的登场对于车文涵的一传要求就比较高了。这球给的到了，山东是张静林和吴新宇都有登场，作为自由人的位置。这球扛了起来，无功。三点还是给郑一新。当郑一新二号位这边再接一传的时候，张静加了一点北飞的跑动。所以也顺利度过了郑一新被对方追分的这个轮次。追发。Ace 球。这局从小分上就能够看出真刀真枪的较量。没调好。孙礼吉拉开，打了一条斜线。因为上场比赛的后半段以及今天这场比赛的第一局到第二局之间，黄凤被催拦了好几分球，所以沈泽指导后来是替上了叶嘉静的。那他相较于黄凤来说呢，主要依靠平打，同时还作为保障型的主攻，在过往的小组赛当中和庄宇珊是两个人打对角。拦了一分，
郭慧珍的小球相较于王文涵来说总比他好一点，但王文涵在今天替补登场之后几个进攻下球也很果断。福建的机会，副攻掩护之下给郑一新，福建这场比赛防守注意力做得很集中。郭慧珍被拦了好几个了。因为孙杰在场上的时候他能够参与几轮一传来解放车文涵在前排四号位的进攻，但是现在完全要靠两个主攻来保障。孙杰这场比赛不知道是否因为身体原因现在坐在替补席上，郑一新的下球分担了庄宇山的压力。这点四号位没有跟上篮网，这段时间山东一传不好。王二传，宋丽琪来主接，张可凡在上一局的局末有过登场，发球还是不错的。佩洛维奇的节奏比较喜欢打高球，上网球这个探头界外了。要挑战，
在一传到位的情况下，梁贵竟然把郑一星当副攻来用啊，给球也很快。而山东今天在梁贵谦上场之后的调度球应变，副攻拦网这边慢一些。陈文涵再是一分自失。再加上这是山东的两点攻，也把这个挑战当暂停用。没有打手啊。一对一卡了一条腰线，后二这球也比较慢。郑一星打了一条八字线，山东的这个换人呢，如果是因为孙杰身体原因被迫做了接应位置上的调动的话，确实很可惜。换下了杨涵宇，换上王文涵。好在这一分球一传保住了。对山东来说，考验的是宋立奇和车文涵的一传能力。这个贝飞的跑动被拦住，王文涵身高1.94米，对位张静身高1.83米。主要打快没跟上，双方在小组赛的时候就有一场五局大战，而上一场在福建主场的五六名决赛也打到了决胜局。上手下手接没想好，被拦了一分，一传又送了一分。刚才的进攻出界一分，所以被对方追分的时候，福建心态要稳住。暂停过程当中，教练也是怕庄宇山这边抽筋啊。轻轻一点，来自张静。
复工这一点很敢给球，哪怕刚才被拦了一分。福建的局点，方静怡换上场发球，这是他今天第二次登场换发。弧度压得很低，苏里奇自己把这球打下去了。还有两个局点，一下进的这个调整直线落在打手出界，25比22，双方再次迎来决胜局的争夺。回顾双方上一场的五局大战，除了福建队在第四局的时候一传崩盘之后连续送了自失之外，剩下的小局比分都非常接近。而今天来到第四局之后也是咬得很紧，福建在换上了梁桂倩之后打开了郑一新的二号位跑动这点进攻，再加上他跟庄宇珊两个人去相互支撑，一加进也能够有下球。那反观山东这边，在孙杰下场之后一传出现了不稳定的情况，那么决胜局还是派上了孙杰来首发，让宋丽琪和车文涵打对角。
没有打手。开局就浪费了一次挑战机会。决胜局用的是张可凡来首发。今天安家界指导对于张可凡的登场，替补谢尚韵的登场，还是比较信任的。这边一对一又被抓了一个。主攻位置上换上了谢盛言。明显和孙杰的二号位连线会比和佩罗维奇的连线拉开速度更快。开网球去平打，庄宇珊今天在这种球不好的情况下立下球能力很强。梁伟凡今天在前排拦网对位拦了不少好球。拐直线来自谢盛言。谢盛言是因为被对方追了几个一传，当时被换下场的。但是车文涵的一传当然换上来低分也丢了，后来因为车文涵的前排进攻打开了，所以一直留在场上。上网球，这球判的过网击球。郑欣这点的北飞还是拦不住。庄宇珊的打手出界，这个轮次张可凡在二号位拦网，拦网高度会比较吃亏，1.80米。但如果你打斜线的话，中间杨涵宇高拦网。
庄宇珊确实敢发力啊。决胜局的时候，小球质量双方因为体能下降都下滑了。这也是双方的第三场五局大战。福建8-5领先，交换场地。还是换回了谢生玉来首发。如果用新人还是要给予更多的信任，谢生玉毕竟也和队友配了之前的比赛。梁伟凡也不着急往下勒，打长线。有了郑一新这点的背飞影之后，其实四号位的压力会小一些，而且再加上梁桂倩的组织有速度的话，那这样的话，山东两个挑战都用完了，而且都失败了。确认一下这个轮次没有问题，10-7。拦住了郭慧珍。郭慧珍在上一局比赛就这个线路啊，被梁伟凡拦了挺多次的，但这个时候安家截止倒倒没有着急换副攻了。现在换上王文涵，就王文涵、郭慧珍跟杨涵玉这三个副攻来说，山东队一直在有更换。上一局郭慧珍被拦了，连拦两分，但是也没有换人调整，前驱过了谢胜言，一个短平，这球还有。
再打一条长线，三点掩护，这球有撑起。这个小球王文涵垫的还是不错的，上一局之所以没有着急换郭慧征，也可能是因为看中复工的串联跟小球。反击打快，杨涵玉这两支队伍在国内当中要打都是打一个整体，山东只有把小球跟一传上好才有他们的高复工的发挥，而福建更加依赖一传，因为他们要速度，要拉开，要战术。现在山东把比分追到一分，这是在山东的日照香河体育公园体育馆来进行。这个背溜拉开速度很快啊，郑一新顺手一个抓掉。再起一个防守，轻搓，谢胜炎在前排的时候，在上一场五局大战当中也看到了年轻小将关键分的时候会有这种自失情况。这分也是过于想要匕首出界了，是3-10。杨涵玉这两分球在决胜局转到前排的时候非常果断。这个过网没有准备好，庄宇山的中线被拦回，这球打一个匕首，马上有调整，福建拿到了赛点，也是5-6名决赛的赛点。关键分上林涵玉连续下球，换上了谢胜玉之后，他跟复工这点的传配更加流畅。福建来打一攻两个赛点，把庄宇山的中线拦在了后区，因为这个轮次郑一新在二号位参与接一传，所以重点发他破他的跑动进攻，这也是在之前福建落败的两局当中被卡伦的一个轮次一个赛点。
庄玉山中线打中，而这球一裁判的是山东得分。看一下挑战，球打到了这个中指，这样的话福建在主客场双杀山东日照钢铁女排，2-0，两个胜场拿下了五六名决赛的胜利，也拿到了本届联赛23-24赛季排超联赛的第五名，也恭喜山东日照钢铁女排位列第六，结束了本赛季的争夺。其实双方在五六名决赛当中给我们奉献了两场非常精彩的五局大战，因为都是两支非常依靠整体的球队，而且呢关键分关键球员像是郑一星以及庄宇山也发挥出了他们应有的熠熠闪光的作用。当然对于山东来说，很多年轻的队员像谢盛岩、谢盛玉以及王文涵等等这些球员在小组赛一直到交叉赛甚至是五六名决赛的时候，安家姐知道都给了他们一定上场的机会，包括张可凡，这也让我们更加期待在之后的赛季当中山东日照钢铁女排的一个板凳阵容队伍的储备。好，这场比赛的转播就为您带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再见。